今天收到一位粉丝寄来的这个东西，我以为是个螺丝，他却说这是一个烧脑玩具，让我将里面的圆环给取下来。第一步我就想到了将上面的螺母拧下来，可是拧到一半就发现不对劲，好像有东西卡住了它，拧不上去。我将螺母退回来又尝试了一次，果然还是不行。这个时候我才确定它可能真的是一个烧脑玩具，只要是玩具它就有出口，那要从哪里把它打开呢？螺帽这里也很正常，铁环更是十分牢固，拔也是拔不出来的。螺丝的结构一目了然，能用的方法我都试过了，还是取不出来。你们有什么办法吗？虽然这个螺丝的外观和普通的螺丝没有什么区别，但是你仔细看可以发现，上面这一节丝纹其实是可以活动的，那也就是说它和丝杆不是一体的。看到这里我就想到了一个方法，我们用手指紧紧按住上面的丝纹，让它和下面的丝杆暂时接触，我们再去转动螺母，这样就可以顺利的将螺母旋转出来了。来看看它里面的结构，丝杆其实是断开的，你们猜到了吗？